下面就是讲的那个，就是轮椅，就是轮椅的话，那就是它这里这个缩量二谛和楞量二逆，然次而两的这个果，就分三个方面来讲的。然后这个缩量二谛呢，就是实际上就是这个身意谛和世俗谛啊，就是身意谛和这个世俗谛。 那么就是从此里面是这样讲的：诸佛、娑所法真实意二谛，世间、世俗谛、超凡圣意谛，就是我等大士本师释迦牟尼佛呢，就是为了就是不同众生的这个根基啊，所宣说了就是无量的这种这个法门。那么这个无量的法呢，就是全部可以。 包括在这个身意谛和四属谛当中，所以在中论当中呢，也是说了，就是诸佛一二谛为众生说法啊，就是诸佛为诸佛一二谛为众生这个说法。所以在这里面呢，就是已经这个宣讲了，就是宣讲了这个身意谛和这个四属谛。什么叫做这个身意谛呢？所谓的这个身意谛啊，就是说这个超离，就是我们的这种这个就所谓的这个。 身意谛呢，就是超离我们的这个语言，超离我们的这个思维，然后呢，就是一切的这种这个境界呢，就是无法这个言说的，就是这样的这境界呢，就是叫做这个身意谛。所谓的这个世俗谛呢，大家也是应该清楚，就是平时我们这个凡夫人呢，就是在这个分别念当中，在这个语言当中，就是能这个就是思维的能这个言说的，就这些一切境界，就像是那个如中论这个。 里面就是所讲的那样，就是所谓的这个身意谛和四属谛呢，实际上是就是一切诸法的这种真和这个妄啊，就是真假的这种方面来就是安立的。因此呢，我们大家一定要就是知道是实践当中的很多人呢，就是不懂就是这二谛，身意谛和四属谛不懂。也就是说，一切诸法的思想和现象不懂啊，就是如果你动到这个思想的话，那通达了这个身意谛；如果你动到了这个现象的话呢，那么就是通达了什么？就是四属谛，就是所以说呢。 我们这个现象和实相呢，就是在这个人和法的是具足的，就是《涅槃经》当中呢，就是也是有就是实践呢，就是分二，就是一个呢就是身意谛，就是一种呢就是这个世俗谛，就是所以说我们这个身意谛和世俗谛呢，就是应该说是在这个。 就一切这个万法呢，就是可以包括在这里面。那么佛陀所说的这个法呢，也可以全部包括在这个身意谛和世俗谛当中。当然，具体的有些这个二谛的案例啊、分析的话呢，我像是在这边呢也没有就是必要光说，就是我们都听过一些就是中观的这个其他的这个论点。那么这样以后的话呢，就是大家应该会明白的。下面就是这个宣说，就是能量。 啊，就因为，所拟的这个量呢，已经讲所拟的二种呢，已经讲完了。就是现在是，这个就是能力的这种二量，就是二二逆吧，就是能量的二逆。这个有律素和这个光素四逆，就是首先是我们讲的这个律素啊，二谛智子性呢，无苗皆慧如，修成近二量，神苗智慧母。<咳> 那么这里呢，就是已经讲了这个身意谛和四属谛呢，就是实际上是我们所衡量的对境啊，所了达的这个法啊，就是大家都一定要通达这个身意谛和四属谛的这个真理，就是这个没有通达的话呢，在实践当中是真的是跟盲人没有什么差别。即使学习佛法的人呢，现在也是有些人对这个二谛呢，就是一点都不懂，就是这是非常不好的一件事情。因此呢，就是在这里的这个二谛的自性呢，应该说。 这是我们这个所学的知识，然而二谛的自性呢，就是通过这个二种力来就是进行，去入，也就是说呢，就是以明眼量和那个身意量，就是以明眼量的这个智慧和以身意量的智慧来就是无秒的，就是进行这个去入啊。如果这样的这种智慧呢，就是逐渐逐渐这个修成了，逐渐逐渐这个修成的话呢，那么我们已经具足了就是非常这个殊胜的这种慧眼啊，就是当然这个要完全能懂达。 的话呢，我像是只有这个中观专论当中啊，就是完全就是明白的。因为后来就是宣讲这个功德的时候呢，就是当时那个基明伦师呢也已经这个说过，就是说是这个称二尼妙者，经我这个逆培素啊，就是经我逆培素。 什么那个彼等彼等命佛是彼等什么？
毗那明佛是大乘执行人吧，大乘执行者。所以呢，就是说这个，如果我们就是这个弃着这个僧衣娘和四素娘的这种僧衣底和四素地的这个妙彻，然后呢，就是就紧紧的就是拉着这个僧衣娘和这个明眼娘的这种这个配身啊，就是这种这个智慧的这个身手。那么这样的话呢，就是这种人呢，就是明佛弃舍的真正的这个大乘修行人。为什么这么讲呢？ 因为这个大乘真正的大乘修行人的话呢，其实对这个僧衣底和然后这个四素底呢，就是完全会这个明白的。如果我们没有懂到这个僧衣底和四素底的这种真理呢，就仅仅口头上说我是这个现在大乘修行人呢，那这样的话呢，就是恐怕是这个很多方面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困难。所以说，我们佛仁波切呢，就是在那个在这个顶级宝德论当中呢，就是也是已经讲了，就是西域的这个月城轮舍和然后这个法城轮舍，就他们的这种三所呢，就像是这个日月一样，就是这种这个光芒呢，就是在同一个时间当中显现于我们这个虚这个佛教的这个辽阔的这个虚空当中啊，就虚空当中就是。那么整个世界上的这个所有的这些无明这个匆匆愚痴呢，就是全部已经这个一以这个摧毁啊，就是一以这个摧毁。所以说呢，就是根据那个就是蒙鹏仁波切和还有这个其他伦寺的这种教演的话呢，就是也应该大家都知道。 知道这个僧衣娘和这个四素娘呢，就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因此，在这个中观庄论当中呢，也已经讲了，就是比如说像彩虹般的，就是互不混杂的这种明眼娘呢，依靠这个法尘轮式的这个教研来理解的。然后这个如虚空般的远离一切息论的空性的道理的话呢，依靠这个月尘轮式的道理来这个进行理解。通过他们的这种教研呢，就是让我们相续当中一定会是升起这个僧衣底和四素底的，就是真理，就是当然这种 真理呢，先就是依靠这个声音世俗的，然后依靠就是参僧那个圣意的。在座的很多的这个道友的话，那就是对这方面有一定的这种这个智慧。就是我觉得现在呢，我们最关键的是什么呢？就是要学习隐密，又要这个学习重观啊，就仅仅是讲一点这个因果的道理啊，或者是讲一点这个世间的一些公案呢，那这个也是解决不了问题。就是所以说，我们呢就是 先讲一些这个如心论啊，就谦心啊，以及这个一些简单的这个法门，就是然后呢，同时也要讲一些比较深的这个法门的原因呢。我们这里的很多人的这个智慧层次也不相通的，然后这样的这个就是境界不相通的话呢，就是通过不同的途径呢，大家学习应该最后在自相续当中升起的境界是非常好的。 这是那个就是律所啊，就是那么这个光所的时候呢，就是以你这个以四理来光所，以四理来光所呢，就是先那个能量的这个四种理和宣所这个作用等这个其他的法理，还有呢就是先讲了这个八种辩才，就是其中我们先讲的这个四种道理呢，就是首先就是说这个前面的三种理，然后呢就是做这个后面的这个真诚理，就是真诚理。那么前面的这个四理当中，首先三理当中出现呢，就是讲的这个 众所这个缘起显现，显现次等就是显现次等法，皆以缘起生，无所观待法不显如空念啊，就是这是那个就是讲第二颂啊，这个显现次等法呢，就是我们这个众生面前就是在这个显现的里里外外的，就是这些各种这个形形色色的这些法呢，全部都是依靠这个缘起而这个生的啊，就是依靠缘起而生的。 没有一个这个，就是如所观待法，就是如果没有一个这个不观待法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法呢，就是绝对的是不可能这个现前的啊，就是完全是称了这个虚空当中的这个现化一样的。我们知道是外面的这些法呢，就是也是依靠缘起，就是依靠这个它的这个种子啊、苗呀，就是以及这个开花结果等等，就是全部是依靠这个外在的一切缘起而生成的。然后 里面的这些法呢，实际上呢，就是全部是依靠这个无明啊、信啊、事啊等等，就是一直到这个老死之间，整个轮回的这种这个运转呢，就是也是依靠这个缘起而生的。可是现在可惜的呢，就是说我们世界上的很多人呢，只知道是外面的这个无知的缘起法，而不知道是自己内在的这个无始以来众生呢，就是在沉溺在这个轮回当中的视而缘起，就这是非常这个遗憾的事情呢。因此呢，很多这个国家，就是他们呢，有些这个他们的这个
以前也是已经这个说过吧，就是说是那个，就是什么就是，就是为为曾有有一法不从缘起生吧，就是为曾有一法不从缘起生，然后这个为曾有一法不从空性生，就是这个东西呢，就是对，就是也有这样的这种这个教验，就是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这个所说的这些法呢，就是全部都是这个因缘而生的，全部呢就是这个依靠缘起而生的，以缘起的这个意思呢，在中观八万论当中呢也是讲的这个比较这个清楚的，就是依靠什么样的因，依靠什么样的这个缘，这个因缘的这种这个界限呢，我相信我们在座的很多道友呢，就是下半年啊，所以我在这里呢，就是先不讲了，就讲了的话呢，就是到时候你们也没有什么新的知识了。中的来讲呢，就是真是我们要了解，就是现在万事万物呢，就是在明眼当中呢，就是它有一种这个因缘具足的时候，过一定会是参生的，但是这样的这个参生